掉车了，我要走大概快20分钟，不对哦，半小时哦，才能到最近的那个机车行哦。人家卡在那个神冈交流道这里，我的天！走吧走吧，水小真的，这时候就在想，为什么摩托车要买那么重？让我掉车的时候就要用很大的力气。以后摩托车要买轻一点。妈的！掉车就算了，还下大雨，全身都湿了，连鞋子都湿了。我操！今天是什么？今天怎么那么水小？